什么 YouTube 频道啊？对对对，拍一些无聊的废片。刚刚有人跟我说，对废片。又尿是200年没有拍 vlog 的黑皮哥陪友，那实不相瞒，黑皮的 vlog 呢是属于那种无事不登三宝殿，有时偶尔才出现。那确实是只有重要的时候呢，或者是一些比较特别的日子，我才会拍 vlog。没错，今天对黑皮来说呢，算是一个很重要的日子，因为黑皮呢又要去主持了。我在同一天呢要去主持两场活动，分别是梁文音的签唱会，还有 BP 舒静的签票会。同一天两场不一样歌手的活动。By the way， 可能有些新的观众或者是透过 YouTube 认识黑皮的朋友呢，可能不知道黑皮有另外一个身份，我讲过200次了。对，没有错，我也是一个主持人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不只会把工作记录下来，同时呢会带你们一起见见黑皮平时在拍 YouTube 以外主持的样子是长什么样子，顺便带你们见见梁文音还有 BP 舒静。说到这两位歌手呢，黑皮大概跟你们分享一下我是在什么时候认识他们的。梁文音大概是在10年前，我14岁左右的时候呢，我就打开了电视。你怎样才能够看穿面具里的呼唤？14岁的我听到他唱这首歌，我直接爱上他。所以黑皮今天主持梁文音的签唱会以外呢，我有一点小小的事情，我要找他亲口唱这一首《流浪记》给我听，让我找回14年前没有谈过恋爱，但是有分手感觉的 feel。但是我不知道他会不会唱给我听，我也不知道会不会鸟我了，所以呢，我就把它set为今天的其中第一项任务了。那第二位歌手 BP 舒静，爱就是 love 吗？不需要我多介绍，相信你们都认识 B。 那据我所知呢， B 呢不止唱歌厉害，他连画画也跟他唱歌一样厉害哦。所以我第二项任务跟挑战呢，就是我要跟 B 拍一张合照，然后我要他亲自把我们的合照给画出来。我想到都有点小兴奋了，哈哈。当然上述黑皮所说的东西呢，都只是我一厢情愿，我不知道会不会实现。我不理了，马上出发去工作主持呗。 Wish me luck， Let's go。呀，我到了，等下就在这里主持梁文音的音乐分享会，但先去见负责人，先 briefing。好，在3:30、4点开始，还有半个小时，我们先要做一个 announcement， 呼吁大家过来。通常不会出去，我们在后台呼吁而已。本人待会会来到现场。15分钟，我在舞台旁边吃我的早餐。By the way，我现在在 shopping mall 外面哦，哇！我试试看在外面做 announcement， 不知道里面是听到的。终于请到了梁文音来到了马来西亚的现场，今天的。YouTube 频道啊？对对对，拍一些无聊的废片。刚刚有人跟我说，对废片。这个环境有点奇怪哦，反倒是梁文音访问。因为有人，我耳闻说你也非常受欢迎，所以我是想知道你们在做些什么。这些我的观众都是买回来的。你真的，我觉得我看到最漂亮的风景，因为我现在就在你的副驾驶座。OK。 乖乖静静的痛快，让心神带着循环跳起来，做个乖乖坏女孩。耶，活动结束咯。哎，初次见面，超棒的，真的吗？加油！其实很想要你在我的 channel 里面唱一首歌，可以吗？什么歌？唱一首，我觉得你要求还真多。真的吗？我真的超多的，主持人。我等一下。对，我想要听第一首我认识你的歌。哦。就是《流浪记》，你当初参加比赛，10年前的歌，你还记得吗？哦、真的吗？可以吗？来，准备好，3、2、1。怎样才能够看穿面具里的谎话？别让我的真心散得像沙。如果有一天我变得更复杂，爱
哇，从电视机搬来现实见到整人哦，感谢梁文英出现在我的 channel。 好了，我们有机会再见哦，欢迎再来马来西亚，拜拜拜拜。啊，那梁文英的音乐分享会就结束了，我们现在准备马上进入下一个讨论，然后接下一组负责人，因为赶下一场的就是 B 的音乐分享会了。哦，冲脑啊！现在7:15，距离下一个 call time 还有10分钟，啊、哦，有点紧张啊。我再随便找一家咖啡缓一缓气。这是刚才梁文英音乐分享会的手稿，这个是等一下 B B 书静的签票会 info。哦，你看我手稿都是密密麻麻的，字很丑，因为要写的 info 很快，而且又很赶很急。因为通常 A P 主持那种3天2夜连续主持很多场的活动，都是同一组歌手或者是同一组艺人，所以基本上他的 info 都是大同小异，就是在同一个内容里面你做出不一样的变数。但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歌手，他的 info 是截然不同，所以对我来讲这是一个很大的挑战，因为你的脑要在很短时间记得 info A 之后，你要很快速的转成 info B。所以真的好刺激，好挑战啊！哎呦，但没关系，欧肉还是很好的，我还是真的很爱，很爱，很爱，很爱主持。好了，我现在要先准备，等一下就要见 B 了。好了，讲一讲我的5分钟过去，我还剩最后的5分钟，我要继续先做准备。好了，我准备开工了。30秒的时间把刚刚我们的合照画出来，哇，不需要太漂亮，但是最主要是挑战。等一下，还没有开始，准备30秒计时开始。有有有有，任务完成，耶！谢谢谢谢 B， 感谢，耶！感谢，哦，谢谢你了，谢谢，再见了，真的辛苦了，谢谢，下次见，拜拜拜拜拜拜。朋友，谢谢，加油，笑脸，爱心，文音，没错，这张专辑呢就是 刚文音送给我的文音，哇，好像叫得很熟这样。好了，在这里我们就祝文音的专辑大卖，如果你们真的爱他的音乐呢，就去支持一下他最新的专辑。同时，我在这里要跟文音说声谢谢。可以说我真的是有一点小圆梦的感觉，亲耳听到他唱那一首《流浪记》，那个感觉真的是很有 feel。他现场唱歌更加能够进入你的心哦。谢谢文英，另外一份礼物哦，里面这一张呢，就是刚刚 B 用30秒把我们的合照画出来，到底长什么样子呢？炸啦！第二朋友爱心哇 ，B 的签名。那这个头发站站呢，就是我这个有刘海呢，就是 B 本人了。那他比我高一点点，那真人确实我矮他一点点啦。那比起我们这一张合照，还要他亲手把我们两个画出来的，我更爱这一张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看不出来谁黑谁白。锵锵锵锵！哇，超认真，我告诉你。哦，呀。哇！叮叮叮！哇，加了声光，整个质感都出来了，哈哈！你不得不说，在30秒这么短的时间，可以把一个人的轮廓给画出来，再加上我本来就是这样黑，看不到又很难画的状况底下，他还可以画出来了，不得不掌声送给 B 啊！谢谢你，耶、yeah! ！好了，这两份礼物呢，黑皮都会好好的存起来，放在我办公桌的桌上，然后每一天就看看他们了。好了，黑皮的 vlog 呢就到这里结束呢。那 before 结束之前呢，有一些很重要的事情要跟大家宣布。
没错，我的 YouTube channel 呢即将迈入 400K。Navy 在这里正式的跟你宣布，我到达 400K 之后呢，我一如往常的会在每 100K 做一次 giveaway。没错，黑皮又要送礼物啦，但是我这一次真的还没有想到要送什么礼物，所以你们有什么特别想要礼物都可以在下方留言，让我参考参考到底400K 要送什么出去呢。当然你可以提议黑皮送一些实体的物件或者是一些非实体的物件，比如说做一些事情啦，或者任何的愿望都欢迎你在下面留言 Let me know OK， 因为认真看看你们每一个建议的吧。好了，影片终于结束了，我要去洗澡睡觉啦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呢，就记得帮黑皮Like and share， 让更多朋友看到。如果你还没有 subscribe baby 的 YouTube channel 啦， please please 啊，那在这个影片的下面那边哈哈按下去，连旁边那个叮个隆咚也是敲下去。好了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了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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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Are you listening? Damn. Yeah.Yeah.